朵儿，嗯，你是不是很怕黑啊？对啊，我从小就怕黑，所以以至于我学习都不好，我都不敢看黑板，你知道吗？嘿，朵儿，养狗了没有？我养了个伊米达。伊米达？我养了个思密达。思密达？是狗是吗？是狗。嘿，朵儿。啊。有没有人说你长得很像吴昕？啊，没有吧，他那么好看。对啊，我觉得他们睁眼说瞎话。你长得像我女朋友才对。朵朵，看这是什么？雪碧啊。为了表示咱们俩的友谊能长存，我决定干了它，你帮我打开。是你啊。哎，你别不信，你开就行了。来，你干。啊，我干了，准备啊。实在喝不下了，我决定绝交吧。哎，朵儿，好醉呀！朵儿，羊有几条腿？四条啊。几个嘴巴？一个嘴巴。几个尾巴？一个尾巴。为啥？因为是羊啊，喂草。一生听你的，耳听你好的，数到三。